补光，立体声音效来自于哪里呢？好样的。麻烦你戴耳机听哈，效果就会出来了。效果出来之后呢，不要忘记哈，有机会就给它玩玩。玩它的立体声音效还不错玩呢，个人觉得。那有一点点柔肤的感觉。现在呢，我开始做立体声音效的测试。那昨天已经做过了哈，8888，谢谢配合，谢谢李玉富上线。李玉富有关于影音不同步的部分呢，记得就是进入了那个 Camera5 的设定那一边哈，它的麦克风按下去哈，然后它有那个正负 delay 的秒数。如果你发现影音不同步的时候呢，麻烦你就是去那一边进行秒数的调节。好的，我现在先示范一下，把秒数给拉不同步。好，那现在呢是 delay 1秒加1秒，各位加1秒，麻烦请确认哦。苏学凯66666，哇，你害我被人家出征，我比那个动作，苏学凯。麻烦请配合组织的领导。那么组织在这一方面的市场改造教育已经做了莫大的一个充足的准备。那么这段时间呢，请打88888，不然 BOSS 真的会被出征哈。我已经被出征了7次了。好，麻烦各位，现在有同步吗？李玉富，我接着实验哦。好，来，现在有没有同步？有没有同步？嘴巴嘴型对还是不对呢？嘴巴嘴型对还是不对呢？麻烦告诉我一下。接下来我就要走卡拉了哈。走卡拉之后呢，让你们看到音场的改变。谢谢赵丽大记者。赵丽最近常听到你的广播电台，好，没有同步哈，好，马上开始同步。赵丽最近常常看到广播电台有你的声音哟，创意非常的好。好的。现在我的同步重新改过，现在同步重新改过了，现在是负 0.1 秒，负 0.1 秒。好的，谢谢黄泽清，我差1秒，谢谢黄泽凯，因为我刚刚加1秒，那我现在把它负 0.1 秒看看，那么声音才会同步。所以记得哈，玩直播最麻烦的就是同步的这个作业来讲要有了哈，谢谢黄学凯。那今天大家也学到了这个哈，同步哈，同步。好，我把焦对准一点点哈。那我焦呢可以选择手动的。是我没对焦还是怎么样？搞不清楚。好，上个字幕，然后上个字幕让大家知道一下 Camera5 加 J5 卡的魅力。非常的有魅力。再来那个长时间直播不是每个人都做得到哈，长时间直播呢也不用靠人品啊，长时间直播呢不用靠人品的哈。长时间直播要靠技术啦，真的。不是说每个人要长时间直播都能够轻易办到。好，我做了8个钟头的极限直播，在不插电的情形之下，只能使用行动电源来完成它。S1R 跟手机跟 J5 卡
最后的关键是电表线，只有透过电表线才能够做到大量的电力的传送，并且配合 PD 的 PD 的那个叫做行动电源，或者有 PD 功能的那个变压器，才能够顺利的将那个我们的电力充饱给 J5 跟 T50 手机，同时呢又可以把 S1R 的那个相机呢做出满满的供应，这一点也请大家注意。那平常不太听音乐的我，这时候要叫音乐出来呢，就倍感困难了。那我先在这边先放一段音乐，好，各位，很少人在这边玩到音乐哈，那 Boss 在这边玩一段音乐给你们看一下哈。哦，档案格式要挑一下，它的那个音讯的格式要挑一下，不是每一首都能用，要挑一下音乐才能够符合它的格式。啊，不支援。好的，它里头是可以 play 音乐的，但是你记得哈，直播的音乐一定要授权，不然你就是播了不要让人家看到。你要播 Fiance 什么的，你的自由，但是不公开的情形之下，哦，要播个音乐这么难啊，真是的。什么嘛？东西做的太复杂，还是我人太笨了？应该是我人太笨了。太复杂了，东西都跑哪去都找不到。啊，我有办法了，我播一段之前的 VCR， 然后把它摆在左右边，让你们去参照一下它的差异，这样不就搞定了吗？好的，聪明如我，继续聪明下去。好，左右两边呢，分别有不同的音源，左右两边不同的音源。然后呢，你记得耳机戴着，你就会发现左右边呢，小黑好可爱，会有不同的声音，直接拦路了，大小也不一样。好，分享了这个简单的 Camera 5搭配 J5 节序卡上字幕，还有立体声收音。立体声收音的麦克风，一支通常要1-2万块。那这个立体声呢，相信呢可以带给大家不错的感觉，因为我试的 iPhone 没有，Samsung 没有，然后都没有就对了啦，都没有。那都没有情形之下呢，我就变成就是说，无意间发现有了这个功能，叫做 T50 的立体声收音，对吧？都没有。在都没有情形之下呢，我就立体声收音呢，分别在两边有了这个功能，叫做最好还是要有音乐啦，最好是要音乐。可是我就是这一首就是机器，我就音乐放不出来咩，那有点给它 kimoji 挖路易了。我看我还有没有别的手机有音乐的哈，而且是有合法版权的。好的，接下来讲合并。频宽合并就是我们手机把 4G LTE 开下来之外呢，另外再合并 WiFi， 就是另外一只手机的 WiFi 或者 APP 的那个家里的那个叫做 WiFi 分享器的 WiFi。那么分享的方式很简单，首先呢，打开你的 WiFi， 点进去你的连线，最后进阶到下面这来，然后到进阶，然后打上这个它的那个叫做 DNS 来看一下，那么它就会将你的 4G 讯号跟你的 WiFi 讯号呢做一个调整，
让你的直播效率会变得更好。也就是说4G 强的时候它跑4G， WiFi 强的时候它跑 WiFi。那么这一点呢，相信各位很快就学会了。刚刚就教你们的叫做 WiFi 的合并，让你的频宽变得很大很大。虽然没有大的不要的，但是也其实大到够你使用，好不好？那我这边呢，把音乐呢做一个调整之后，那么相信就会出现很不错的效果，就是有关于立体声的效果改变。好，有问题可以问哦。那最近疫情慢慢的趋缓，新的机种呢陆陆续续也将要推出。那么说真的在这个时间点硬要推出新的产品，基本上就是肉包子打狗。我就举例来讲，空拍机最近推出了一个新的机型，因为疫情关系呢，大家只购买需要的东西，那么非必需的东西呢，就只能够葬送在这现实残酷的市场当中，没有销量，惨不忍睹。还有在这段时间呢，品牌的销售非常的差，品牌型的产品呢，消费者已经对于这个产品的品牌溢价已经不买单了，这是第二个趋势。不买单了，你牌子再大都没有用，东西要好才能够真正让人家接受在心里当中。所以品牌溢价这次没有发生。过去呢，情况好的时候，大家买个牌子，东西好不好没关系，有面子。很抱歉消费者现在不来这一套了，他们要买心目中真正好的东西，而不是买品牌了。这也是经营者要面临的问题。扎扎实实的出现了在这个现实的环境当中。再来那个远距教学开始弱化了，因为疫情控制得很好，远距教学开始弱化，取而代之的发展的是另外一种，就是扩张型的教学。一般来讲呢，过去的远距教学是要应付本身这里的这个叫做什么呢？因为疫情关系必须要避免群聚的前提之下呢，所设定的一种做法叫做远距教学。但是现在已经不是在这样思考了，现在的企业都是超前部署在做下一件事情哦。什么事呢？大家呢开始做一个事儿，就是要把那个远距教学的部分把它扩展做成扩张性教学，让什么呢？让整个市场呢有一个叫做异地教学的一个市场需求的产生。那么这样产生之后的效果就变成一点就是我们可以将原本的学生规模大幅度的扩张，然后呢透过这一种原本既有的模式是要应付当前的学员，变成了扩张到其他县市不能够来到教室的同学，一样能够获得满满的所谓的教学吸收。慢慢这个形态呢，已经开始出现了原本是质的改变变成量的改变，它需求呢却没有因为疫情的减缓呢，却出现了另外一种市场出现。你想想看，我在 local 台北市信义区教瑜伽，可是我瑜伽又教得很好，那透过这次远距教学，大家的这个教学的拍摄收音品质都达到一个程度之后呢，大家就开始思索，我是不是能够在其他全世界任何地方多收一些学生，增加一些收入呢？没有错，现在走的就是这个趋势了。因为我这边都是第一线的人嘛，所以我们在了解当中呢，有发现原本在台北教瑜伽的老师，现在在收美国那边的学生，香港那边的学生。那么建议你呢，适度的做一些傻逼死第一个月免费的方式，不用跟他客气，第一个月免费，让他吃吗啡，你知道吗？吗啡吃中了之后，久了之后呢，他已经深陷其中了，不可自拔，那么这个生意就是你的了。所以呢，
现在教学已经教到原本的这个 local 的一个教室型的教学，发展成区域型远距教学，现在已经变成 international 的教学了。好，大家把握这个讯息非常非常的重要，这是一个市场趋势。再来7、8、9月份的活动呢，目前大家已经确定要开始了。好，最近很多来添购器材的设备的，都是一些机关团体，他们7、8、9月的活动呢，确定会去做，会去执行，因为他们已经得到消息，应该没有问题，所以现在都在买一些设备来应付7、8、9月份的那个活动呢，来让他们的这个直播远距的视讯做得更加的完整，这是趋势。告诉大家，我们得到的这些讯息都是因为我们都很认真的跟客人呢沟通、关心、了解、明白，配合解决问题，所以呢，我们才有办法把这么多讯息分享给大家。没有拍成线上 video 吗 ？No， 吴小雨他们是直接先做 PowerPoint 的这个叫做图卡表，然后这一节课呢，他们要做什么，然后再来把图卡表拉掉，开始进入 Live， 大概是这个一个应用，这是课程教学。另外一个教学呢，不是，另外一个就活动直播了。他们买了大量的这个松下相机、J5 卡，还有 T50 手机进行直播。好了，立体声试完了左右两边是不是有差异呢？好了，回去上班了，拜拜。